这不是一部传统意义上历经磨难、荣耀归乡的英雄叙事，而是一场关乎文明崩溃与人性傲慢的反思史诗。首先，从视效层面来说，这绝对是今年大荧幕上最震撼的体验。作为影史首部全程使用 IMAX 胶片摄影机拍摄的故事长片 ，IMAX 就是这部电影的制作模板。暴风雨中被推至浪尖的战船，冥界的黑色沙滩，独眼巨人的神秘洞穴。影片中大量场景背景都不是绿幕或 AI 生成，而是剧组扛着沉重的 IMAX 摄影机深入实景拍摄。真实的山海、泥土与风暴共同构成了荧幕上难以复制的质感，也让每一次海浪的咆哮都带着直击心灵的压迫感。但如果仅仅把它当成视觉奇观，那就低估了诺兰的野心。在这部电影里，诺兰通过对古希腊史诗的现代重构，完成了一次对文明与人性的终极悟道。在古希腊语中，其实并不存在赎罪这个词。荷马的史诗歌颂的是胜利与伟大，但诺兰却把视角切入到了文明的黄昏与溃败。古希腊人将对待陌生人的尊重称为宾客之谊，也就是宙斯的律法；现代人则将其视为黄金法则，按照你希望被对待的方式去对待他人。诺兰借这部电影道破了一个残忍的真相：文明的根基不在于建造了多么宏伟的城墙，而在于人们是否还愿意共同遵守最基本的法则。当末世规则成为常态，当待客之道被肆意践踏，文明的崩塌便已注定。所谓的灾难与危机，并非外来的侵扰，或许是人类自己打破法则后招致的反噬。不仅如此，影片对傲慢与忏悔的讨论同样让人深思。诺兰并不否认忏悔的意义，他真正想揭示的残酷真相在于，并非所有错误都拥有重新来过的机会。当一个决定已经改变了无数人的命运，当战争的火焰已经吞没整座城邦，再深的悔恨也无法让一切回到最初。傲慢之所以成为悲剧，并非因为它会受到惩罚，而是因为它总会在某个时刻演变成一个无法挽回的结果。人生也是如此，很多错误可以原谅，却未必能够重来。正因如此，《奥德赛》讲述的并不只是一次归途，更是一场漫长的自我审判。一路上的怪物、风暴与神罚，看似来自外部，实际上更像是奥德修斯必须面对的内心回响。每一次失去，每一次漂泊，都在逼迫他重新审视权力、荣耀与责任。直到最后，他才真正明白，英雄并非意味着永远正确，而是拥有承担后果的勇气，带着那些无法挽回的遗憾，继续走完属于自己的路。正如青年学者仲树在与诺兰的对谈中所说，电影导演就是现代社会的吟游诗人。荷马在文明上升的曙光中歌颂英雄，而诺兰则在现代文明的黄昏里凝视创伤。片中的神明并非高高在上的超自然存在，而是人心内部的投射，那是人类对高贵、恐惧与深层内疚的自我具象化。回望诺兰的作品，你会发现他始终关注的都不是英雄如何改变世界，而是人在面对选择、责任与代价时将如何面对自己。3000年前的神话在诺兰手中焕发出新的生命力，他讲述英雄，也审视人性；他回望文明的起点，也追问人类共同的命运。当黎明再次升起，当新的文明重新建立，我们犯下的一切错误，是否又将再次被遗忘？8月14日国内上映，强烈建议选择 IMAX 巨幕，去感受那种电影最真实的质感，去目睹这场关于英雄与文明的深度沉思。看完之后，你有什么感悟？欢迎在评论区一起聊聊。